好，继续带您来看到岁末年终之际呢，花莲县摊商发展协会捐赠60份的民生物资给花莲市公所，透过爱花莲食物银行的社福平台转赠给需要关怀的家庭。那么理事长就说了，期盼更多善心人士跟企业社团能够针对弱势边缘户有所关注。即使疫情之下各行各业景气困苦，但花莲县摊商发展协会依然在岁末寒冬捐赠爱心物资，希望可以尽一点力量帮助弱势。人你管教嘛，就有人来出力，无来就出力了嘛，系啊。现在要转何向？转向较弱势的团体啊，系啊。就是讲说去还嘛，系啊。今年其实疫情的关系，咱家己的生意也是影响着无？有差，绝对有差，差介济嘛。差介济嘛是要做好代志嘛。这就关系啊，哎呀，较艰苦嘛是爱。对啦对啦，也无偌济啊。市长魏家前特别颁发感谢状，也表示会妥善运用这些物资，让真正有需要的民众可以领取得到。去年的时候，整个疫情爆发的情况之下，其实有很多各行各业都无法做生意。那特别是摊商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虽然他们影响到他们的收入，但是他们还是愿意来为对这个社会来做相关的付出。那我们真的非常谢谢吴理事长愿意这样子号召所有摊商协会的会员一起来捐赠60份的物资。那我们未来会将这60份的物资转入食物银行，让更多需要帮助的民众可以及时性的获取需要的一些物资。那在此要谢谢他们，那同时要谢谢我们过去的代表胡静元胡代表，那还有我们现任的胡仁顺代表跟谢豪杰代表一同来参与这项捐赠的一个仪式。在此要代表花莲市民谢谢我们花莲县摊商发展协会的付出跟努力。60份的民生物资包括了米、油、盐、酱油、炊粉等。花莲市民代表胡仁顺、谢豪杰也对摊商发展协会的善举给予高度肯定。记者会欢迎报道。